有点跟大家说不好意思，因为就是我们很可能很 enjoy 在自己的这个生活当中吧。超像男子的代表，修杰楷、江宏杰，有请。三天两夜，照你平常的穿衣习惯。OK。基本上是三天两夜穿一套，然后带三件内裤、两件内衣，差不多了。这也是一个哲学，是对不对？对对对对对，穿着非常非常重要。我自己本身是很注重这一块的，然后我觉得男生第一个他不喜欢太复杂的东西，他不喜欢麻烦。然后，但是男生最重要的一件事情就是要穿得整齐，对，穿得干净，穿得利落。那我觉得我很感谢 Uniqlo， 因为其实 Uniqlo 是我很贴身的一个好伙伴。从你很贴身的好伙伴，意思是说，今天他身上 Uniqlo 的单品，除了有不是外套、衬衫跟感动裤之外，另外还应该还有一件。对，哇，有很多件，好，很多件。就是他其实是非常贴近我生活的一个品牌。我觉得，因为我自从当了爸爸，然后又是人夫之后，在意很多很多的细节。以前我不会觉得，穿衣服是非常重要的。所以平常都不穿衣服，不是不穿衣服，就是你不能笑啊！他在家每天亲老婆一百，我有看到，对不对？你虽然是女儿傻瓜，但是他是晒妻魔人，OK， 爱他老婆的，开玩笑，很棒，对不对？小杰呢？你在从一个运动员，现在变成哇，时间节目等于是360度都有很多的镜头在拍你，这个里面有没有什么改变？心里面有什么不同的想法？其实。突然多了这么一个角色，我其实也是还蛮放宽心的吧。我希望就是应该说，不管什么角色，我觉得要把它做到最好。然后随时保持最佳的自己。而且我们看到，其实，在实境节目里面，跟他的穿着也有关系。我刚刚不是有是有点在开玩笑，讲说他亲每天亲老婆要亲100下。他是如胶似漆的感觉，可是我们看到他们在亲的时候，都有很多高难度的动作，譬如说是这样啊，特别是这样啊，哦，这跟穿着有关系耶，延展性要很好啊，对不对？是不是有帮助到你？基本上我的衣服还是老婆会帮我们挑选呢，对啊，但是就是她也很知道。我自己非常适合的衣服的状态，所以我很放心，就是让他挑。我穿衣服还蛮简单的，就不太会有太多复杂。我平常都是穿，速T跟休闲裤。那这个只有我自己知道版型的差别，但颜色都是一样的，所以基本上都还是我自己在挑选。就既然是去逛街买东西的话，那还是以买到东西为目的。那尽量的也是我很喜欢了，我很喜欢跟我老婆一起去逛街买东西，因为我觉得她也会更知道说我喜欢她穿着的样子是什么。那我平常逛街也确实会自己帮她常常买她适合的，所以她逛街也蛮需要我帮她看。我们几乎都是宅在家里比较多啊，如果要出去买衣服的话，通常也是。已经挑好了，然后已经找到自己合适的才会出门嘛。对，我还蛮常跟静文一起在厕所聊天的，确实一起刷洗脸的时候，真的，因为有时候真的是小孩子睡了之后才有空档可以想一想，说今天一整天啊，或是最近有才有时间聊天。那这是很真实，我相信每一对父母都会有一个这样的阶段。那其实真的小孩大了，他们去上学，你跟他们相处时间变少了，你反而会怀念这些跟他们相处的时间。小杰现在会有这样的感觉？我也是一样，因为真的是小孩子睡了之后才比较多自己的时间，对啊。那通常因为小孩子现在的阶段就是会爬会撞啊，所以比较危险一些。对，就是小孩子睡着之后比较自在一点。我觉得我拍一个实境节目嘛，然后我就应该说展现很平常中的我们，然后
当然也有听到一些好的回应啦。那如果真的觉得不好的回应，那就有点跟大家说不好意思，因为就是我们很可能很 enjoy 在自己的这个生活当中吧。